亲，哎呀，我还没上来，你可躺到这被窝里哇？你就给我说，就这一套，你躺着咋样？哎，温暖的小清新。你还温暖的小清新，哎呀，姊妹们，这冬天你看这抹绿色，是吧？加点小粉色，很温馨的。咦，这我跟你说啊，把大灯一关，氛围感拉满。我跟你讲，这时候都在弄那种音乐，有点那种可复古，还有点那种小调调啊，可有腔调的那种感觉，调性搞起来，中。